女孩搬新家后的第一晚就在凌晨时分撞鬼了，但那两只鬼对她没有恶意，一直欲言又止，想要说些什么。他们忽然看了一眼窗外，然后十分惶恐地跑开了。女孩疑惑地看着在角落里瑟瑟发抖的鬼魂，顺着他们的目光回头一看，发现有一个神色阴森的女人正透过玻璃看着自己。女孩瞬间爆发出一声尖叫，因为她的卧室位于2楼，正常人不可能以这个姿势在窗外观察着她。妈妈听到声音赶了过来，窗外的女人和屋里的鬼魂一瞬间全都消失不见了。到了第二天，怪事仍在继续。妈妈忽然提出要和2个女儿一起玩捉迷藏。在妈妈开始计时之后，女孩看到走廊的尽头有2个小脑袋探了出来，她一眼认出这就是昨晚见到的鬼魂，但鬼魂只是出现了一下，就像昨晚一样凭空消失了。女孩虽然感到很好奇，但妈妈马上就要计时结束了，她连忙找了个地方躲了起来。찾는다. 꼭꼭 숨어라 머리카락 보일라。妈妈来到窗边，忽然发现楼下有一个红衣女人正在目不转睛地盯着他们。她又疑惑地看了一眼，红衣女人已经凭空消失了。这时小女儿的惊呼声忽然响起，妈妈循着声音冲进洗衣房，发现洗衣机自己启动了。她拼命拍打着洗衣机的门，一只小手忽然伸了出来，把她吓得瘫坐在地。好在洗衣机里空空如也，妈妈松了一口气。她看着闻声而来的大女儿，正要说些什么时，仓库里忽然传出一阵怪响。这已经不是他们第一次听到这种令人不安的怪响了。妈妈让2个女儿留在家里，然后提着工具箱来到仓库外，试图去开门上打不开的铁锁。红衣黑裙的女人忽然出现。 이사 오셨나봐요. 네. 어제 이사 왔어요. 어느 집이세요? 저쪽이요. 红衣女人指了指身后的树林，然后十分和善地来到女人身边，和她讲起前住户一家离奇失踪的故事。女人忙着锯开铁锁，并没有察觉到对方的异常，直到听到女儿惊恐的尖叫，她才回过神来，慌忙跑回家里，看到了昏迷不醒的女儿。她立马把女儿送进了医院。 여기 열지 마세요. 응? 창고요. 女人并没有把这些话记在心上。她在开车回家的路上，忽然撞到了一个身穿红衣的路人。 괜찮아요? 예. 被撞到的那个人竟然是白天才见过的邻居。女人出于好心想要载她回家，但邻居路上一直在吸烟，还不断蛊惑女人杀掉她的女儿。女人越听越愤怒，怒斥着让邻居快点闭嘴。但邻居不仅没有消停，反而将烟头摁到了女人身上。女人痛呼一声，踩下刹车，然后惊恐地发现身旁的邻居人间蒸发了。女人回家之后，看着一片狼藉的客厅，情绪瞬间开始崩溃。她本身就有很严重的心理问题，情绪一旦爆发就很难平复。就在她靠着喝酒排解怨气时，仓库里忽然传出阵阵异响。她愤怒地拿着工具走出房间，一下下砸着仓库门上的铁锁。在她砸锁的同一时间，医院里的女儿忽然睁开双眼，发现身边多了2个鬼魂。 아줌마가 창고에 들어가려고 지시 날릴게요. 아줌마를 날리려고 그래. 远在家中的女人砸坏门锁之后，在废弃的仓库里发现了一具晴天娃娃一样被吊起来的尸体，还有一个十分可怕的面具。红衣邻居的声音响了起来，不断诱导着女人戴上这个面具。女人在他的引诱下拿起面具，颤抖着戴到了自己脸上，面具很快就和她的皮肤融为一体。第二天，她醒来之后，坐在镜子前开始精心打扮。 엄마 예쁘다. 엄마 예뻐? 응, 많이 예뻐. 小女儿的话让女人十分满意。这晚，她换上一身红衣，哼着小曲准备了一桌丰盛的菜肴，然后在丈夫和女儿惊恐的目光中，野兽一样狼吞虎咽起来。자유.